现在凌晨4点10分，准备出发要去登玉山，很期待的一天终于到来，很兴奋，抽这个山屋抽了1个多月，好不容易抽到了，礼拜3、礼拜4，11月13号11月13号，身为台湾人一定要去登一次玉山，那8点20分呐，4点半出门，5、6、7，历经大概4个小时，我到塔塔加停车场啊，塔塔加停车场加厕所，对吗？今天礼拜3，沿路都无啥物车但是你看那个塔塔加停车场，嘛是规个爆满，系啊，规个拢爆满，系啊，所以阮等下嘛是爱去找停车位，等一下就准备，你看我们的装备，哇，你看装备齐全，系啊，我一只咧迄个录影照相，阮的连长就爱一卡甲摸落来，整装待战呐！我比的好像最大的呢，我最大的呢，对啊，如果这个是 L size 的，我这 XL 的学长你摸我，敢给他当也是拢差不多吼。也稍微重一点点，稍微重一点点那就是威士忌的重量啦。今天我也重元哥重很多，真的，带元哥来理解，我真正给威士忌的重量啊，还是那个庆功酒呢，好吧？等一下我们就从旁边上去，然后去报到，身份证带着，对吧？身份证带 OK 身份证先带好。OK， 等一下，这个来，阮这行人5个人整装出发啦，我有史以来第一次负重登山，拄着用人体感测机、人体称重机，我估测大概15.8公斤啦，对，元哥你好称列单，10公斤啊你好。5.3，6公斤啊，你好，哎呀，才刚起步，很喘呢。不过这个船不是那种属于中高山的船对不对？没氧气的船也超过3000公尺，氧气剩下70%。我们起码大概2700、2800，2600啦但是这船够负重。但姐要来，速度较慢的啦，要来报道啊，适应者，对，慢慢行啦，第一站先来报道，来，你好入山证投在警察局，这个是我们的履历表让我们可以进去，塔塔加小队入山证，一切按照规定，对吧？耶，一份名册有管制。接下来要去报到了。要报到缴交身份证，这个玉山登山口有2.8公里，这2.8公里我们就坐接驳车，节省时间，节省体力，早一点到排云山庄，就在这边身份证拿出来，排队排接驳车。今天来登山。同号很多人呢，现场大概有100多个人接驳车来啦，行李先上车，人上车，一次坐9个人一次坐7个人，不是9个，7个人。好啦，好，谢谢。省了至少40分钟直接来到玉山登山口，直接坐接驳车上来，到玉山登山口，等一下连长他坐下一台，今天加 lucky 你话呢？
风光明媚。礼拜一、礼拜二更下大雨哦。礼拜三、礼拜四天气放晴。你好，听说礼拜五吧，台风接近，礼拜五又开始应该又下大雨了哦。所以这个是好人呐，好人看得到极光，好人爬山看得到日出跟日落所以要多多做善事啊得让像安尼1到6都在下雨，就刚好礼拜三、礼拜四放晴大太阳就刚好抽到礼拜三、礼拜四，一切都是天意啊，天注定啊，爱做善事哈。我的元嫂，准备要攻顶啊，要进玉山了。玉山啊，人生第一次啊，第一次住排云玉山主峰3952 ，Let's go， 行启灯耶！我们美琼姐是非常兴奋的好期待哦，但是又有一点点又怕受伤害啦一定不会的啦，放轻松啦，放轻松顺利，你看。专业的网红跟专业的登山客的差别在哪里？知道吗？就是专业的登山客他手上会有登山杖，专业的网红他手上没有登山杖，他只有这一个自拍棒。这个是差别啊！开始 ，Let's go！ 回违7年7年了，8年了呢，又重新迈向这一条玉山大道。第一段路玉山登山口是2800到前锋啊，你讲玉山登山口2600，然后要到那个排云大概3200，敢是差不多34啊，34 2600，所以爬升大概800多第一趴8.5公里8.5公里，然后第二趴就是排云到登主峰啊，爬升500嘛爬升500 2.7公里2.4，但是后面那一段路有碎石坡啊，速度也不快我都行紧，而且半夜出发有人龙大家他家慢慢走，整个夜晚有一个蛮那个奇观的奇景就是整个山区的道路拢是头灯好，这家羊肠小道，然后嘛是爱说离啊，你也能看到山径雄伟玉山的雄伟。很急吧？对啊，好像白色的车底下，我们现在走大概1公里多，特地停下来看这风景这里的山景美景，耶！看这风景，走了1.5公里，来到梦露亭街这样。玉山主峰步道，承认税务顾问的梦露先生安家摔死呢，坠崖身亡，所以出名的网红所以来这边遇到哎呦这家有笑面两位辣妹嘞，外表骗对啊，平常这个只有那个照风景而已啊，但是遇到那个辣妹啊，就是他就不照风景啊，就会拍辣妹啊，顺利啊，一个都没有，他是辣妹才拍的。岐山站远远的三面白白的那个地方天文台，然后林子山在前面然后元哥说那个就是蓝子仙溪，
哦，你看这哦，下面那条溪就是蓝子仙溪，就这样子流到上个礼拜六我们爬的那个旗尾山蓝子仙溪，那个就是准备出海啊，哦，背入高屏溪啊，今晚湾的源头，你来看，你好，今天来要舒适有舒适，太阳就你看地花点管，太阳就躲在云层后面。要云海有云海，哎，要云海有云海啊，这样要看风景有风景，对啊。通常要什么有什么，就是人品足好的太当安的呀，哎呀，一群人品大爆发的人聚在一起，就要什么有什么，哎，要舒适有舒适哦。2940。啊，中午12点到了5K 处厕所，5K 整，排云山庄3.5，走了2个半啊，3个半，哎，2个半，哎，从玉山登山口走2个半小时到这边哦，观景台用餐区，50公尺。好，喂，上来吃午餐。这个是进来的5K 处，嘿嘿，斗大的平台啊，哦，哦，加各式各样的标语，这边要维护整洁，不要乱丢垃圾，好像那大崩壁，好。跟吴小美一样美的美，啊，山景，快要接近主峰，啊，别乱比，拢是主峰，哦，用餐，你看多幸福啦，哦，水煎包啦。啊，水煮蛋啦，下好的苹果啦，一粒遮大粒啦，而且是富士苹果啦，你来看，哦，你看元哥对我好甲安尼，元嫂啦，哎呀，哦，这卤牛肉啦，阿娘喂，这阮冈山元嫂卤的啊，各位朋友啊，你来看，哦，食这，哇，这等下我要来食这，你来看，吼。从玉山登山口行来遮，规个腹肚拢消了，上起码消1公分，哦。我们来食饭啊，肉粽你嘛食拢1粒，我2粒，啊，夫妻共加食1包，我一人1包，你啊吼，哦，你看赞的啦，水煮蛋啊，拢1粒，我2粒。单身有好处啊！哎，单身有好处啊！要来食饭啊！去干嘛？吃饱饭。12点半，要继续出发啦！你看边啊真水啊，那边啊，哦，这水的呢，越高越壮观啊！这边收起来，收镜头，开始好好走，来到大崩壁，好，我们元哥帮我们照一张。哦，人生历史的相片，耶！中午12点半出发，到今嘛几点啊？2点14分，然后行差不多要2点钟，吼，走到最后1公里，好，慢头猪好，然后哦，叫慢头猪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哦，你看，阮用来的鸡腿饭，我订餐啊，啥拢一只，个糜啊，啥拢一只，这协作盘一只放一只，等者顶管的人就客气哩啊。在最后1公里处，你看排云，剩下1公里1K，哦，鸡腿饭，还有卫生局看就讲老鼠啊，啥拢一只爬来爬去。哦，卫生局来有个讲迄个啊，个开劝导单，哦，哦，对吧？再撑40分钟就到了。
，Let's go！ 走着走着，排云到了，排云山庄今天的落脚处，5点吃晚餐，然后7点熄灯睡觉，所以5点啊，吃完晚餐之后刷牙洗脸啊，就准备7点睡觉咯，因为半夜2点就要起床喽。第一次住排云啊，3层楼高的建筑物，很棒啊！今天沿路来遇到超多的外国人，有菲律宾人、印尼、马来西亚，哦，还有欧美的也不占少数啊。今天是落脚休息啊。统一衣服都是鞋子要放在外面。玉山主峰啊，凌晨2点起来起灯啊，早上看日出，很棒。在家休息啦，景色很美。看我们那个早上还说那个什么人品大爆发哦，什么好事都遇到。然后我们住的这个山屋，各位粉丝你要知道哦，住这个山屋是100%，也就是客满的呀，很难中签的。结果我们竟然发生了一个房间10个床，那个10个床位，5个人都没来，一个房间就只有我们5个人自己人。哇，你看真正，哎呀，你看这美琼姐啊，元哥啊。你看我们怎么会 lucky 到连那个，你看多有气氛啊！哦，讲话不能大声，因为现在已经晚上几点？6点啊！谁家6点不能讲话大声？就是排云山庄啊！啊，就剩下排云山庄6点不能讲话大声啊！哎呀，我懂啊！等一下，我刷牙洗脸完也是要休息的啦。哎呀，最后用美好的金黄色来敬各位。哎呀，晚安啦！哎呀，你看，可以把这个视频啊播放出去。你看谁可以在排云山庄的那个房间里面，就只有自己人，5个人都没来，谁遇得到啊？请可以在底下留言啊。半夜2点，大家都起来了，准备起灯。哦，你排云山庄靠可能能拄得安尼啊，一个人睡2个床位，哦，整个房间打完自己5个人安尼。天象非常的好，那么乌云，对吧？星星今晚拍灯的看到做得到星星，哦，那个也那么远的月亮，好幸运的呀！哎呀，现在就我的美琼姐有一点点高原反应，高山症，已经底下有一点呕吐，然后也没有食欲，没胃口，咋等脚没了，然后带了一瓶氧气瓶哦，美琼姐吸了几口。他现在感觉好像有舒缓一下，等等，我得慢慢走上去啊。不知道这支网红棒能不能拍到天上的星星？因为现场哦，乌漆嘛黑，我们个差600公尺的宫顶啊，排云山庄到宫顶2.4公里，我们走1.8。北斗七这勺子嘛哈，哦，这么棒的网红棒应该拍得出来吧？我相信。回去剪片播放出来的绝对不会是一片漆黑啊，绝对是满天星斗啊！好，拜拜。抵达宫顶前，最后是碎石坡就较险峻啊，爱拉铁绳呀，拉铁绳，上面旁边的无尽的山崖，哦，这是。小小幕后花絮，原本状况不太好美琼姐在排云山庄的时候就高山症，美琼姐多少的时候美琼姐那个状况不好，也是这样爬着要
要成功登顶了呢，刚刚又吸了几口氧气，哦，舒缓了很多，真的替美琼姐掌声鼓励。蛋姐攻顶之后，就是要好好的称赞鼓励美琼姐。旁边已经有看到，也算是小部落啊，灯亮的地方啊，小部落山脚下，塔塔加停车场在下面的部落，眼前一样一片漆黑。现在时间快要将近5点，就最后这个非常陡峭的登顶啊，我们的台北信义小郭。32岁，人生32岁第一次攻顶。我大他1岁，33岁，第一次攻顶。哦，美琼姐恭喜！终于上来了！好姐赞！谢谢，好棒我的神队友给我的鼓励。来看，玉山主峰3952上来了！太开心了！哦，打光！我终于打光！打光！第一高峰！耶！打光！玉山主峰，非常感谢我的国民耶！老公哦耶！赞！哦，真的太感动了。对啊，人生，那个第一高峰呢，好棒哦！完成，等待日出，上面的星星也是很多哦。好，回去来，美琼姐来个赞，耶！好棒哦！干呐！哦。哇，好棒！哎呀，广大的粉丝啊，看了前面日晕一条线出来了啊！迄翕就无这水啊，还是看你目睭内底甲土地内底上水啊。有圣光。那个看，等下个行就对了，慢慢行。当一直好行起来。太阳出来了，还有3分钟。哦，云海啊！哦，我已经看到，日出会出来，你记得？云海了，哦，出来了！
视野，就是那种视野。这个是从排云山穿过来3.5K 处，就是那个玉山登上我们来叫5K 处的休息处。哇，说变脸就变脸哦！看这个风，说变脸真正变脸足恐怖的哦。我有小可要烦恼，带迄个风吹去，足恐怖的呢。我走着走着，风一下子的来啊！这个玉兔啊，天兔，就是发布海上台风警报的玉兔啊，天兔，就是礼拜5要过来，这哎呀，超级恐怖的哦！突然就大风就来了，山上啊的天气啊的变化很恐怖的呢，山上天气变